新加坡关税局起获超过2300个侵犯商标的货品，这些冒牌货是通过空运分批从中国运抵我国。关税局人员是在这个月8号在位于加基五级道的一家进口商的货仓进行检查时，发现这些侵犯商标的货品，其中就包括仿冒受欢迎品牌的手机配饰、手表、太阳眼镜、包包、钱包等。关税局已经通过相关品牌厂通知相关品牌厂商，而其中一些品牌正对进口商采取法律行动。关税局重申会严厉打击带进冒牌货的进口商，保护知识产权。公众如果有非法贸易相关的信息，可以通过电邮向关税局举报。